想给毛孩做鲜食，却又不知如何下手吗？交给我吧，我的频道会定期分享简单又漂亮的宠物料理食谱哦。按下订阅就不会错过啦。你知道毛孩是必须摄取油脂的吗？无油饮食对毛小孩来说反而不健康哟。但什么样的油才适合呢？马上解答哦。下部影片将分享一道让人欲罢不能的家常美食——中式嫩煎椒麻鸡，敬请期待哟。